他跑他追，他插翅难飞。北京知青顾青和上海知青于凡相遇在西双版纳农场，纠缠一生的爱情故事拉开了序幕。谢谢您的好意，我对现在的工作很满意了。不管需不需要帮忙，吃顿饭总是可以的，走吧。刘永强不管3七21，就拽着于凡往街角走去。那里有一家很体面的上海本帮菜馆，万般无奈下，于凡只得和他勉为其难的吃饭。今天刚好顾青有应酬，要很晚才回酒店。您来点菜吧，我不知道吃什么好。行，交给我吧。他每次到上海都会来这里吃饭，所以知道这儿的招牌菜，于是很快就把这个任务完成了。你买断工龄了？为此他拿到了人生中最多的一笔钱，3万多块，直接去存了5年的定期。这是刚开始，以后下岗的会越来越多。市场经济鼓励股份制、私营，不过那些单位都不稳定，很难养你到退休啊。你想不想去文化局或者是效益好的国企？那些地方工资不高，可是很稳定啊。在中国，有铁饭碗才是最重要的，大起大落的奋斗是小年轻们干的，咱们已经拼不起了。他望着于凡，尽量用对方感兴趣的话题吸引这人的注意力。于凡无法不被这番话诱惑。他听说某些国企的工资虽然不高，可福利劳保都相当不错，如果进了牢靠的单位，将来的养老和看病都不用发愁。但他却没办法接受这人别有目的的好意。干嘛不说话呀？说说你的想法，是不是想找个赚钱多的工作？那我也有些门路啊。你现在什么学历？刘永强看出他在犹豫，所以就故意把话说得更明白了几分。中专学历。那还好，你可以去党校念个夜大，做2-3年应该就能混个小头头。你一个人带着孩子得求稳定，我这都是为了你想。这几天我在上海，你好好考虑一下，随时都可以联系我。您这么帮我，究竟想要什么？刘永强挑起嘴角笑了。你这么聪明，应该知道。于凡顿时有点恶心，瞬间食欲全无。世上竟然有这么可恶的恶棍，他真的很想把面前的茶杯砸到对方的头上。现在和过去的时代不同了，清高不能当饭吃，就连女大学生都懂得道理，你不会不懂吧？我们都是经历过特殊时期的人，你应该明白这种局面的。作为人民公仆，他不能说得太透彻。于凡是个精明的上海人，肯定已经琢磨出这个万变不离其宗的法则了。我算不上清高，也没有什么资本，但每个人都有各自的生活方式，别人的不一定适合我。况且我也不想再像以前一样逆来顺受的过日子了。这几天顾青和自己说的话对他触动很大。社会变了，如果还像以前一样等着国家给饭碗，肯定是没出路的。哦，你想过什么样的日子？不会是跟着顾青当倒爷吧？倒爷也是凭自己的劳动赚钱。于凡讨厌这个人摆出领导的架势，就好像平民百姓都是整天穷忙的蝼蚁一般。你是铁了心的要跟着他了？刘永强心头就像烧着一把火似的，论学历，论外貌，论家庭背景，那小子都没办法和自己比。可为什么于凡就是不受诱惑？我们是多年的朋友了，我相信他。你们时间够长的了，这点我倒是挺佩服的。其实他根本就是嫉妒。当年他的前妻是因为自己应酬多，在外面有了女人，一气之下离了婚。于凡知道他指的是顾青和自己的关系，对此他不想多说。我觉得你应该考虑一下。来吃饭吧。以前在农场大家都吃不上好的，现在时代好了，都应该享受享受。看着一桌的美味佳肴，于凡根本不想动筷子。我知道你还为了娟子的事儿在生我的气，但我当时真的不知道她怀孕了。那时候我正在北京探亲，她根本联系不上我。当然了，我不是想推卸责任，可她已经走了这么多年，无论我做什么，她都没办法再活过来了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刘永强还是第一次和人谈及娟子的往事，他怎会不自责？那可是2条鲜活的生命啊！在你眼里，娟子根本不是女朋友，你只是把她当成玩物。那你以为她把我当什么？刘永强也激动地吼了起来。当年对娟子，他其实是有几分认真的，可那姑娘一心只想着回城，对他根本就是疲于应付。这个问题于凡倒是从来没想过，娟子把刘永强当成什么？不过是回城的跳板罢了，但这对一个男人来说却是羞辱。虽然现在说这些很过分，但他只是想让我帮他回城罢了。我不是没有想过和他处对象，因为我们都是北京人嘛。再说我那时候还没结婚，当时他还年轻，总想摆脱父母的控制。于凡沉默了很久。你现在说这些没用，当初和他在一起的时候就应该认真负责。那些都是借口，他
他根本不想听。反正我在你们眼里就是坏人，我也不想辩解了。不过我会让你改变看法的。刘永强对于凡可是越来越有兴趣了，他打算多花点时间追求此人。于凡没再吱声。和刘永强分手后，于凡先是回了趟家，陪女儿和母亲待到晚上11点，这才接到了顾青的电话。他稍微收拾了一下就走出家门，对方已经在弄堂口等着他了。有心事啊？顾青边开车边问。没有，你今天跑得怎么样？他不打算把刘永强请自己吃饭的事告诉对方，因为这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。